了。还是这个大铁锅烙饼好。你这一大早起来和的面呢？这有我和了一点，我那天他包饺子不是剩了点面吗？嗯。就那个也得用，那咋整啊？剩下搁这。我老家这盆子都带补丁的，这是我老自己补的吗？嗯。这大油饼我都能造俩。啊？我就爱吃饼。那家伙大。嗯，这家伙大。酸菜炖大排骨，大脊骨啊，这是。嗯。我老家酸菜是吧？缺料，也没有葱，没有，不是没有葱，没有姜，就不吃了。闻味儿的。这还叫最不吃？这直接就上盆了。今天的天气好，听听这小鸟的叫声，真好听。都三年多了，妈那鸡养挺长时间了。吃饭呢，朋友们。妈，你咋吃都跟大蛇一样，感觉你噎够呛，你硬往下噎，喝点水，喝点水噎一下子。这汤你也没尝那咸淡的吗？你尝那么多呀？这啥咸？吃。我的咸淡。这张饼刚才我撕的，可骨头闻骨头都疼呢。烫啊！你这吃我手的，一下就没食欲了。还没洗掉吧？没洗，没洗几回，没使劲洗。拿上看我这。哈哈哈哈哈！长得白出来的，绝处，那块是割塑料袋粗的那个地方吗？啊、哦，这照这老疼了，现在一洗脸。怎么寻思那么虎，拿塑料袋粗了呢？他也让了呀，对不对？我一碰一下就掉了，那谁他这么傻的？简直了，皮肤不防造，我都没事，我整塑料袋擦玻璃擦我都空手的。那老啥呢？那靠手整一下，你这手上手啊，你这是给妈顶粗溜啊！最主要他搁那湿巾含酒精的，给我杀完了，毒上加毒。哎呀，你这头发昨天你染染好了，那么多白骨，不染，三大肉，拉倒，你可别整我这满脸出黑去了，这人都信不着你了，就我老头信了，我们信了。然后你看完后脖子之后，你就不说脏话了。洗几回就掉了。我都洗两天了。为啥洗几回就掉啊？人当时染完，当时就整的干净利索的。你这可好？你设备我准备齐全吗？就那手套都不行，你说我手造这样式的，说那对，那手套不行。是吧？你要长点，那手套不秃秃也行。啥啥都不行。薄就薄的那么点儿、啊。就是技术不行，不用说别的。哎呀，媳妇，你肉你真造啊！吃吧，妈，我给你拿去。对，多买一点就行。